连落几啊天的大雨，家人七堵的东成街路面是害甲真正烂，有的车落，有的夹起来变形。讲迄个关系感，争吵是有够大，大甲会当挤一个人入去。啊，附近阁有人家厝，嘛是因为路面车落，规间厝嘛对咧起落。这个住户是冒险登去厝款物件，相当的危险。目前这段路也无法度通行，早起军方是出动怪手来帮忙。军方出动怪手来救援，这几天落大雨，造成家人七堵东新街北极宫路面严重崩起，店啊加规个变形扑起来，估计差连一个人拢有法度入去。踢啊啦！啊，小心，我要惊死。从透早5点外，大雨直直落，冲对路基，庙方人员感觉唔对，赶紧打电话求救。4点多，我们有打那个1999，有通报，哦，讲咱家店已经有离开。啊，阮了后，阮才5点钟，阮就离开啊。这附近其实阁有大4户，其中姓杨的厝主无危险，要登去厝内摕物件，想到当时真正真幸运，逃过一劫。2天前，我就无点啊困啊，甲天光来就变啊。大家这侪当，要是头一摆拄到这么恐怖的情形，市政府各单位有劝离他们先暂时不要住在里面的，有撤离的，然后就看现在继续下去是什么情况。不过帮内面积真正真大，后续的救灾阁有处理的时程，恐惊爱阁评估。即马居民干那毋望天公伯啊，莫阁落雨，互工程单位赶紧处理，幸互因一个安全的家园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